下雨啊，下大了，没事干，到古玩店来转一圈啊。今天没有摆摊儿，连续下2天了啊。古玩店里转转，看有好货没啊？下雨。呀，文化系列，实心的还啊？我年这个怎么哈？啊？这个呢？没，你配着就配这些，那你看看，啊，那多少有看你能挑啊。小件事啊。这是啥？残了。树勒子。这个吗？这个。在那边有啥？这有配件配的这地方。这是个丙形器。这个丙形器。那我听啥？说不明了，你这不然会见都没见过。这个。这叫啥？这钙化完了，这钙。这气球的东西。没啥功，就是。这个你是啥样的？是不是？这个工不要的。钙化了就是，是吧？反正不是残，它是料凑个料掉是。不应该啊，这个羊。这个羊是嘛？羊。你看这个翡翠这个。这个牌子。这不是算高。我发现这年份不大，这个年份不大。这是那种叫石英玉，哎，石英石，不是，对，石英石，看着白，石英石，哟，是啊。行，闹2窝头。这真的起码脆。对自己蒸的好吃一些。这真的。我家家酱好吃。对。是吧？家酱。好家酱炖的在这。好，这好东西。我拿筷子给你倒上这吗？不用，你吃点吧。我倒无所谓。我给你盛上吧。不用，弄上来给我弄上2个窝头就行。我这还会整个的捞，哎呀，可以了。大家好啊，回来了。今天呢下雨，去转了一圈，在古玩店啊。古玩店那个老大叔呢，他不打算干了，把他里面的好多东西都往外拿了，我呢，今天就挑了一些小件儿，主要是挑了一些这个小资料的，在前面这一排大家可以看到都是资料雕的这些小老件儿把它们都收来了。这些东西
大家别看它小，但其实这些东西，不便宜，因为都是资料，现在资料的价格大家都知道，啊，然后简单的给大家介绍一下吧，啊，这是一头熊，啊，大家可以看啊，这头熊呢，它这个近色，包括雕工都很漂亮啊，大家可以看一下，雕的很细，打灯看一下啊。红漆非常漂亮。这是一整块这个和田资料雕出来的现在这个和田资料的价格都是按克卖了啊。这也是一头熊这个是一个中国，也就是唐宋时期通天孔的，很凶猛这头熊，这一个小猴子这个小猴子雕这个神态很可爱它这个背后这里也全是沁这个近色也浸透了打一下灯，大家可以看一下，基本上都爆灯了这个近色很漂亮这是一头牛，这头牛是一个就这么大一个小圆子它雕出来的给大家打灯看看，像这种效果一打都爆灯，这基本上都达到羊子级了这是一个小蚕也是一块小资料雕的大家看这个油性这个雕工都非常好这也是一个蚕这个蚕个头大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这个雕工很浑厚刻的非常好很生动的一个蚕这油性一盘跟油疙瘩似的这是一个小马一个小回头马，回头兽它这个大家别看它小，其实它雕工一点都没省雕的也很漂亮这也是一匹马，这匹马大一点大家可以看它这个发鬃都雕的很精细大家可以看相当漂亮这次收的这几个玉子都特别好都是和田玉资料的，而且都是老件这是一个小老鼠招财鼠整块资料雕的，大家看有很多东西真是小中见大，你看它雕的这个绒毛这里包括它这个脸部这些胡须都雕的很精细下面的爪子一块很好的小资料这是一个呱呱来财这个位置带一点这个撒金皮油性也很好这是一个中古时期的看那个玉子都已经熟透了以现在人中间他不舍得打这种通天孔的因为现在资料基本上都是按克卖的，打这么大的孔都少卖好多钱像原来这也就是原来那种舍得用料子这是一个小兔子也是打的通天孔一个小资料的兔子这也是一个小兔子有点青色了很漂亮，这也是一个小兔子这那个店老板自己挂在腰带上的让我也让他拿下来了高古一个玉鸟，大家看那个沁也是这是那个朱砂沁而且从它这个纹饰上我也给大家讲过，这应该是商周时期的一个玉鸟给大家打灯看看这个也非常好大家看一下这个气色相当漂亮西周时期的一个小龙大家可以看一下，因为什么它是这个一面坡的这个工艺原来给大家讲过这两个都是同一时代的，看这个玉子都已经熟透了总共是收了4条小龙大家可以听一下这个声音这玉子相当好一个螳螂这就是螳螂是什么寓意呢？金玉满堂对于满长廊就是说黄金珠宝房间里都放不下了都堆到走廊里来了
带这个螳螂啊，是这个意思啊。这个小翁仲，这个翁仲啊，新的啊，年份不大啊，但是我看它玉质好，特别白啊，也把它收过来了啊。再是一个翁仲啊，这个翁仲是通天孔的啊，这是一个战汉时期的一个老骡子啊，全是上面这是满是勾连云纹的高古时期的一个小鱼啊。这个鱼呢，应该也是装饰用和食用的啊。它这个尖儿啊，就像那个锡一样，给大家讲过啊，挂到身上这是解衣服用的啊。这是一个小鱼刀啊，这个皮壳已经很厚了，盘一盘还是能盘出来的啊。这个东西怎么用呢？就是原来啊，那个文人啊，把它挂到身上，需要刻字的时候，就拿这个鱼刀在竹简上刻一下字这个呢，打灯给大家看一下啊，它这个还是透的啊，还能盘出来啊。小玉璧啊，汉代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这个卧蚕纹非常的肥厚，而且它这个边缘包括里面这里都很锋利啊。汉代辟邪三宝之一的工字佩啊，看这3个都是工字佩，它这个雕工都很利索像这种沁色都非常漂亮大家可以看一下这种红沁这有4个钢毛这个上面刻的是字不认的，但不是钢毛，它也是属于钢毛的一种吧。在汉代像这种写上咒语的这种东西很多，就是他写了很多就是有祝福的话或者辟邪的话。为什么汉代多这个东西呢？到时候抽个时间和给大家专门讲一次为什么汉代多这种东西。小玉琮吧它一边全是这一圈全是菱形的边这是算一个小玉琮一个小骡子。这是一个满雕工的骡子大家可以看一下，上面全是卧蚕纹，这是汉代一个富甲天下这一个白玉的树骡子玉质相当好这个也是和田白玉的油性玉质都非常好两个树骡子配个串啥的这是一个满雕工的一个白玉的骡子玉质特别好现在就是玉质不好的不收这是一个鱼形的也是一个骡子这个可以单独的佩戴这个非常好年年有余的意思中国人都比较喜欢鱼。骨头的大毛骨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年份呢不是很大也就是在清代左右它这个地方能动，但是我弄了一下没弄下来一个圈这是一块翡翠牌子有点年份了，也就是晚清民国那会儿一个镂空的翡翠福寿。好了，这就是今天收的东西最后呢，给大家说一下，收东西呢，尽量的就是选这种雕工好的一个是还有这个和田玉，地方玉的尽量少收吧，因为地方玉的它这个经济价值和这个和田玉是不一样的就算是以后一直自己收藏也是建议大家多收藏一些有和田玉的。好了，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麻烦大家点个赞点个关注。有时间呢，我给大家专门讲一期这个汉代这个钢毛、岩毛，还有翁仲、石南佩，包括鸡心佩这些东西。好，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